越来越热，好多菜都不容易存放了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保存豌豆的好方法。我们先把豌豆给它剥出来。像我们买回来的豌豆，一般坏的都是外边的表皮先坏，表皮都已经腐烂了，但是豆子只是变硬了。把豌豆全都剥出来以后，用清水给它清洗一下。清洗干净以后捞出来，装进一个盘子里边。我们在锅里边多倒一些水进去，先把水烧开。水开以后，往里边加入1勺盐，再把豆子倒进去，焯水1分钟左右。豆子明显变绿，这会儿就可以关火啦。这样稍微焯一下水，可以杀死很多细菌，更有利于存放。我们把豆子捞出来，放进冷水里边过一下。过一下凉水，豆子可以长时间的保持翠绿色。然后把它捞出来，放在一边控干水分。等到里边的水分全都控干的时候，用手摸一摸，没有任何湿度。这会找一个保鲜袋，把它装进去。保鲜袋选用这种可以密封的保鲜袋比较好。全都装进去以后，像这样给它捏紧封口，把里边的空气稍微给它挤压一下，像这样就可以啦。把它放在冰箱里冷冻保存，吃的时候拿出来，不用解冻，直接炒就可以，吃多少炒多少，非常的方便。这里是奈良的厨房，如果你喜欢的话就收藏转发试试吧。